欢迎收看 Emily 程式学院，跟我一起玩 micro:bit。今天的主题是介绍 micro:bit 的音效功能，演奏音阶，并且教大家用 micro:bit 演奏两只老虎。另外也会介绍回圈功能的重复 N 次，用来大大减少程式积木的数量哦。micro:bit 的音效功能主要有演奏音阶积木，它在这边。这个积木可以用来演奏钢琴，音阶可以设定的范围是低音的哆。到高音的 C， 另外也可以指定弹奏的拍数，比如说1拍、1/2拍、1/4拍等等的。今天我们就要用这个功能来写出两只老虎这首曲子哦。首先我们需要先找到歌谱，要找到歌谱可以先到 Google 打入关键字两只老虎的歌谱，那你就可以找到非常多的资料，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来用。我就用了其中一个歌谱做了这首曲子。这首曲子呢，总共用了40个积木。值得一提的是 micro:bit 的演奏积木如果是连续要用两个相同的音，是听不出来有断音的，所以我们必须用一个暂停的功能，让它产生断音的效果。做曲子不难，但是挺花时间的，就留给大家自己练习了哦。我接着要介绍的是回圈功能的重复 N 次，积木在这边是这个。这个功能可以让你省下许多重复动作的积木哦。那我们来用这个范例继续来说。那我们先处理一下。首先我们把它拉出来，做成一段一段的。好，这里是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跑得快，跑得快。一只没有尾巴，一只没有眼睛。真奇怪，真奇怪。好，我们来看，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这都是一样的。我们可不可以只做一次就好了呢？可以哟。这个时候就是要用到回圈积木，重复 N 次。我们只要把它拉进来，然后这边重复2次，然后这边就可以移除了。然后接下来这边也是一样，跑得快，跑得快，也是一样的。那我们就拉出重复2次，然后放进来，然后这边一样可以省略了。然后这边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耳朵，那一样，我们把重复2次，然后拉进来，这边移除，最后真奇怪，真奇怪，一样重复2次。好，这样移除。最后呢，再把它放进去，这边也放进去。
然后这边也放进去。最后这边也放进去，这样就完成咯。这样原本需要40个积木的程式，现在只要24个积木就可以做完了。重复 n 次的回圈功能就是用来取代重复动作的积木的，可以省下许多重复动作的积木哦。在这个例子里，我们只用到重复2次，但是重复100次、1000次，甚至更多次都是可以的哦。有没有很神奇呢？最后，我们要来说明 micro:bit 的音效功能要怎么样在现实生活中实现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看 micro:bit 要怎么让耳机可以播音乐呢？首先呢，我们要准备一个耳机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准备2条，一端有香蕉头的那个鳄鱼夹。好，然后接线的方式呢，红色线接在 P0，然后拉到耳机线的这个地方，然后黑色的线接到 ground， 然后接到耳机线的这个地方。那我们来试播看看哦。好的，我们再来介绍另外一种播音乐的方式。这一颗呢叫做蜂鸣器。那接线的方式很简单，一样是 P0 接到这边的一端，然后 ground 接到蜂鸣器的另外一端，这样就可以播了。那我们来试播看看。好咯，这就是我今天的分享咯。如果喜欢我的分享，请给我一个大大的赞跟订阅哟。也欢迎邀请朋友一起来玩简单又好玩的 micro:bit哟。我们下次见。